今年选秀湖人又吃了保密太差的亏，无奈捡漏落选秀奥克雷克。全世界都知道，佩林卡准备在56顺位摘下北卡中锋维萨尔，双方早就达成了选秀承诺。结果半路被快船联手老鹰直接截胡，快船用52号签选下维萨尔，随即交易给老鹰，换回57号签和现金，把湖人的计划彻底打乱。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去年心仪的4轮中锋就被黄蜂抢走，今年再次被对手抢先下手，计划泡汤之后，湖人只能临时调整，顺利捡回弱选秀奥克雷克，而此前花钱买来的56号签也没用上。湖人选中伊先科之后，立刻把他交易到独行侠换回现金。佩林卡这一来一回完成2笔现金交易，目前还说不清这笔买卖是赚是亏。佩林卡工作太不到位，只能说湖人选秀消息完全藏不住，目标球员早早曝光，对手针对性布局，再好的预案都防不住被截胡，下次真得好好管好消息源。